各位同学大家好，今天的课程我们要正式进入 App Inventor 的使用。在进入 MVP Inventor 的网站，并且登录之后，可以看到这边有可以让你选择语言列。在这边的语言列呢，请你选择繁体中文，并且在这边的项目中选择我的项目。选入之后会看到像这样子的画面，只是你可能不会有这么多的课程专案，请你按上新建项目，并且打上 Test。这是我们今天要做的第一个教学的课程。完成之后会在这里出现一个 Test， 并且自动进入像现在这样子的画面。今天我们要做的简单就是按钮的使用。这先介绍 App Inventor 的操作画面。这边会有所谓的组件面板，这里会有所谓的工作面板、组件列表和组件属性。所谓的组件是指你手机上的画面上所有的东西都叫做组件。工作面板是你的手机所看到的画面，这里是你手机画面上面目前所有的组件的清单，这边则是你上面组件可以选择的属性。请各位同学先在上面从这边选择用户界面这边选择一个按钮，拉到画面正中间。你拉进来的组件会在上面出现，并且这里会出现它上面的文字。在这边我们知道这个按钮我们自己给它命名叫做按钮1。往下拉之后可以看到组件属性，我们请你把按钮上面显示的文字更改，请你改成显示图片。按确定之后，我们可以回来上去看看。我们可以看到上面这个按钮上面的字已经改变成显示图片。今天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，当我在手机上按了一下这个按钮，上面就会出现一个图片。现在请大家试着从旁边的拉一个图像进来，放在下面。这个时候图像上面是没有任何内容的。要让它显示内容，请你先在这边选择上传文件，选择你要上传的图片的图样。刚刚老师已经下载好了，放在这边，请选择你要选择的图片，并且上传。上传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看，当我们点选了图片之后，右边的组件属性这里可以设定有那一张图像的各种设定值。请你在这边图片按一下，并且选择刚刚出现的 photo， 选择确定。确定后，你就可以看到你选的那个图片已经出现在画面上了。好，但是我们一开始进入手机之后，我们是不要看到这张图片的，所以请你把可见性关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做第一个的设计。当我们按上逻辑设计，可以看到类似 Scratch 的画面。我们要做的设定是，当我们按下按钮，图片就会显示。所以我们的第一个动作是按下按钮，第二个动作是显示图片。我们在这边，请你先选择控制，下面这边的按钮，这边有一个内置块，是跟程式的判断有关系的各种方块。下面 Screen 这边的按钮，就是我们画面上 Screen 里面出现的，就是我们画面上的各个组件。请你先选择当按钮被点击时，这个方块的意思是指，刚刚我们在右上角组件设计这边，我们来组件设计，这里的这个显示图片的这个按钮，它的名字是按钮1。也就是说，当按钮1被点击的时候，我需要显示这一个图像1，也就是刚刚你看到的人脸。好，当我们按钮1被点击时，请你在图像1这边选择移到这里，可以设置图像1的可见性。为什么呢？刚刚我们把图像1的可见性关掉，现在我们要把它打开。请你回到这边逻辑这边，选择真，拉过来，这样子就完成我们这最简单的 APP 了。
请你可以选择连接，然后利用 AI Company 去检查你的是否按了之后，你的按钮是否会出现。好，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来进行检查没有问题，我们来进行下一个教学。下一个很重要的是所谓的标签，标签就是里面所出现的任何的文字。一样，我们在这边，我们先把标签命名为标签1，预设命名为标签1。我们把上面的文字改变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标签，它显示的是这个人好帅啊。好，在这边我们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因为我希望做成标签之后。当我按了显示图片这个按钮之后，画面上除了刚刚的人脸出现之外，同时也出现这个人好帅啊这样子的字样。所以我们先进行检查。我们发现，事实上，我们先把图像的可见性打开。我们发现这个字其实是在图像的上面，所以我们要移动这个字的位置，请移到组件列表这边，把它这样子往下移到下面去，就会这样。那请大家试试看，我如何把原本画面上这两个的可见性都关掉之后，我如何透过按一次按钮就把两个图像跟文字都给叫出来？我在逻辑这边的画面要怎么去做修改？请大家试试看。好，公布正确解答。事实上，你一样，只要把标签的可见性设置为真，这样子，当你按了一下按钮时，图像跟标签的可见性就都会出现，我们就都看得到了。好，这边提醒大家一件事，我先把它标签可见性打开。这边有许多的相关设定值，你可以设定这个标签的，例如说标签的背景，居然就可以设定标签的背景为青色，好，预设是白色的。你可以设定标签里面的字的大小啦、斜体啦，甚至是它的字体，甚至是这个字的位置、宽度、高度都可以设定。位置我在左边或是右边等等的，你都可以去做相关的设定。比如说右边它就会在这里，在左边它就在这边。那我们有办法把它移到这边呢？事实上可以，我只要把宽度选择充满，也就是说你这边看到的绿色框框会整个充满了整个画面的宽度。这时我把它改成居中，它就会跑到中间去了。所以请大家试试看，你能不能把图像也移到中间？好。没有错，在这边同样的，你只要把宽度选择充满，好，它就会移到中间了哈。大家可以看看，不过会有点奇怪哈，大家可以试着研究一下。好，这边我们还是把它调回自动。好，接下来我还希望最后一件事情，当我按了按钮的时候，会出现一个音效。音效我们就要调到这边了，这边有所谓的多媒体。多媒体有一个功能叫音效，请大家把它拉进来。好，会出现在下面。音效同样的也要有相关的档案，资源档案，所以请你按上传文件，选择一个预设的音效，开启后请按确定。好，上传完之后呢，请在你的音效来源这边选择确定。好，请你回到逻辑设计这边。当按钮按的时候，我希望出现了图像，出现了标签，同时要播放音效，请在这边音效按一下，并且可以在这边设定音效播放。这样子，当你按了一下按钮1时，不止图片、标签跟音效全部都一起出现了。现在，请大家开启AI Company 试试看。恭喜大家完成了第1堂课。